这里是巴西的里约热内卢，这就是世界新7大奇迹之一。据说上帝用6天创造了世界，用1天创造了里约热内卢。这个风景很哇塞呀！It's been a long day without you。刚刚那段话是在后面录的，我现在还在圣保罗的酒店里，刚刚才睡醒呢。走吧，现在就出发，坐车去里约热内卢。这大包小包的呀！从圣保罗到里约有450公里，我什么攻略都没有做，车票都没有买，看我如何去玩转里约热内卢。先招呼一个出租车去车站。翻开尘封的相片，想起和你看过的那些老旧默片。到车站了，在这儿买个车票，一来就买到了，去坐车了。本来说吃个饭，但现在还是早上，我怕空腹吃早饭伤胃，就是这个车了。到里约了，450公里，开了7个半小时，修跟高铁嘛。天黑了，先找个地方住下来。这里已经有人住下来了，这就是我住的地方了，220一晚上。来看看怎么样？哎，还是宽宽敞敞的，有沙发，有床，还有厨房和冰箱。现在就不出门了，晚上不安全。晚饭我下完面就好了。明天我们就来玩转里约。一晚上就过去了，这里就是传说中的里约的市中心了。这些房子看着有点年份了，这些电线乱得比我的心情还复杂。这根电车长得像一条猪儿虫，这些门面花得像海里的王八。大早上的很多商店还没有开门，这早餐店是开了，还是有这么多人吃早餐呢？他们这个电车就修在路上，也没有一个拦的，还有人在街上睡懒觉啊！现在我们先去里约最著名的景点基督山打个卡，来打一个车。到地方了，好像是要坐火车上山，我也不爱做攻略。这里有一群人在排队，我估计就是这里了。先来买个票，买到票了，128巴币，折合人民币就是166。要在这里排队坐车上去呀，排到那上面去了，全是外国游客呀。这里还有卖东西的，这个帽子排了1个半小时的队，终于要坐上火车了，脚都沾麻了。这个车的天花板好白呀！到山顶了，这个人真多啊，还要爬几步才能到顶，这就到顶了。直到我上山，我才体会到里约的漂亮。有很多电影在里约取过景，你们能想到哪一部？给你们看个东西，可能你们就想起来了。就是这个就是著名的基督像，它是世界新7大奇迹之一，好多外国游客呀。这个风景真漂亮啊，确实名不虚传呐。I miss you so much. I drank all the whiskey. I sent all the flowers. I cried all.它有38米，还没有九华山的雕像高，跟长城齐名，还是有点牵强啊。都在这里打卡拍照，看我这个就叫专业，好多专业的呀，真会拍照啊！都在这里张开双臂模仿基督像。基督山就打卡完了，现在到中午了，我们下山空腹吃个午饭。这山上卖的帽子没有山下卖的好看呐。又坐火车下山，回市区打不到车呀，我用Uber打了一个摩托车，就是这个车了。他这个是赛摩啊，做得我速度又激情的，街上又有人在睡午觉了。这么晒还睡得这么香，也不搭个棚或者涂个防晒霜。这幅画还漂亮啊，这个是不是电车呀？这里有家餐馆，但是感觉太高档了。中午就吃点接地气的当地餐。这是个什么？这么多人，是个餐馆了，都坐满了，排了很久，终于到我了。看看都有什么吃的，我点一个他们吃的吧。上菜了，它就是米饭。
饭、薯条、鸡蛋、鸡肉，还有豆子。这个米饭是蒜香味的，巴西人吃饭是离不开豆子的。巴西的豆子简称巴豆，这个巴西的豆子还挺下饭。这个鸡肉差点味道，拿出我的神器，这个味道就对了。他们把土豆只会拿来做薯条，也不知道炒一下。饭吃完了，来看看多少钱啊？63巴币，折合人民币就是81。这个是普通的午餐，就相当于我们中午去吃碗面，价格还是偏贵呀。巴西的当地菜大多都是像这样类似于快餐的饭，要么鸡排，要么猪排，要么牛排，配薯条和豆子，很单一的。刚刚这个吧，我只能说特别，生意还那么好。要是给他开个重庆小面、兰州拉面、龙江猪酒、螺蛳粉、沙县小吃，那他们吃了会想起在夕阳下的奔跑啊！这里看着还繁华呀。我们接着往前逛，现在来到了里约的大教堂，还是很高的。这个叫喜莲主教堂，它这个上面窄下面宽，修得像一个金钟罩一样。这个教堂的风格跟南美其他的教堂都不一样，拍照挺好看的。我不拍照，看一眼就好了。我们去下一个地方。这前面有一个网红阶梯，我们去看一下。我后面好多人在睡午觉啊，这帽子真好看呐！就是这里进去了，这里还有很多人在卖球衣，是不是今天有球赛哟？这些工艺品也是花花绿绿的，它这个应该是手工做的。这里就是网红阶梯了，所有人都在这里打卡拍照。这个楼梯是一个智利艺术家从1990年开始创作修建的，这些瓷砖都来自世界各地。这位帅哥在给女朋友拍照，这个楼梯还是很高的，太高了，爬着累，我就不爬了，坐在这里欣赏一会儿瓷砖就好了。欣赏完瓷砖，我们去欣赏里约最大最出名的海滩，据说风景很好，可能很多朋友在其他视频里也见过。来打个车。这就到了，别了，我身后就是科帕卡，这个名字太长了，科帕卡巴纳海滩了。据说这是全球最妖艳的海滩，海滩上充满着浪漫和激情，比基尼和有一块腹肌的在这里随处可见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我们去看看。这好像是真的。南半球现在是冬天，但是也挡不住巴西人的热情了。这个海滩长4公里，海滩的沙子都是白色的。他拿个这个东西在这里探测什么呀？好像是清理沙底下的东西。它这个应该是一个金属探测仪。我想上个厕所啊，这附近感觉也没有厕所。他们是在哪里上的厕所啊？问一下这位小朋友看看。他不懂上厕所。No， 我上街去找厕所吧。这里有卖各个球队的球衣，这地下好像是。走累了，来找个地方坐一会儿。这里比较阴凉，在这里休息一会儿，欣赏一下大西洋的风景。这里风景不错啊。来巴西还有一个事情得做，就是看一场足球比赛。我在网上买了一场足球比赛的票，走吧，去看看。这午觉睡的太阳都快落山了，在这里坐车去球场。这个足球票是100美元。这到球场天都黑了，他们的路边摊大都卖的汉堡啊，也不卖点炒饭炒面。这里有卖球衣的，球衣100巴币一件。算了，我就当个业余的球迷了。这是我第一次现场看球赛呀，这就入场了，还坐在前面的位置啊。这现场的氛围感觉太好了，人山人海，鞭炮齐鸣，锣鼓喧天的，太有感觉了。现在在介绍球员。我其实是一个伪球迷，我想成为真正的球迷，只是这么30多年来不知道给谁加油。好的，现在白衣队和红绿队已经开始了精彩的比赛，看得出来双方都势均力敌，场上的气氛已经到了沸点。又射门了，哦，射偏了。
了，这个大爷每天都看球赛，看得都麻木了。场上红绿队的球迷要多一些，白衣队的球迷只有那么点人，球赛就结束了，打了个0-2，结果支持人数最多的红绿队输了，把他们的球迷气惨了。我是看不懂，但是这个现场看真的氛围很好，跟在电视上看完全不一样。看饿了，走去吃个晚饭。这里有个网红餐厅，我们去尝一尝，就是这里了。这个灯光开得花花绿绿的，这个餐厅叫海盗餐厅。他这个装修不愧是网红餐厅了，要见了。来这里每一个人他会问你哪个国家的，你是什么国家，他就把相应国家的国旗拿出来。他这个是自助的，我来夹点菜，舀一点瓦萨比，先拿一些小菜开开胃。吃三文鱼用刀叉不方便，我拿出我的神器。他这里好像有点贵，我还不知道价格，就多吃点吧。他这个瓦萨比一点都不冲人呐，看嘛，我单独来吃一坨。这个是生的生蚝，这个生蚝的味道我有点难以接受啊，明天会不会难受哦？它还有巴西烤肉。跟我在圣保罗吃的巴西烤肉味道一模一样，它这里没有红牌跟绿牌，肉就一直上，这个节奏还是有点快呀。我感觉我吃不下了，来买单吧，看看我到底吃的是自助餐还是吃的亏。现在餐厅就只剩2桌客人了，另一桌是一对耍朋友的，他们在那里疯狂的啃兔儿脑壳啊。啃完了，这就是巴西啊！这顿饭549巴币，折合人民币就是713。我是真吃亏了，真没吃多少。它上肉的节奏太快了，罢了，睡一觉就忘了。明天我们去著名的里约贫民窟。回酒店就拉肚子了，见效真快。一晚上就过去了，今天我们继续里约大冒险。远处这一片山上就是贫民窟了，对面是贫民窟，这边是警察局。这个贫民窟一个人是不能上去的，一个人上去可能下不来。老规矩，还是找一个保镖。Hello， 这位就是今天的保镖了。现在跟着他上山，要坐摩托上山，这马上就进入贫民窟了。这就到山顶了，这山上风景还挺好的，对面就是富人区。现在这里已经变成旅游景区了，但是哪里能去哪里不能去，必须跟着保镖走，只要他不叛变，我就是安全的。现在跟着他走。现在保镖要带我去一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就不能拍摄了。到地方了，穿过了几条小巷子，小哥说里面什么都不能拍，我也就不能拍给你们看了。真拍了，他有麻烦，我也有麻烦。这上面没有警察的，都是帮派在管理。据说他们有一个不偷不抢不告密的原则。现在他们开放了部分的贫民窟供游客观赏，增加他们的收入。这个地方的风景特别的好。这位小哥要飞无人机了，这个还是国产的。风景看完了，现在又去其他的地方了。它这里面其实各种配套都很齐全，这里还有一个指甲店，这让我想起了在黎巴嫩的贫民窟，那个时候我一个人进去把我吓惨了，现在想想都后怕呀。再往下面走就不能拍了，这是贫民窟里面的一个学校，现在要从这里过去，这个巷子又不能拍了，出来了可以拿手机了。这就是贫民窟里的一个商业街，等一下我再来讲讲我在里面看到了什
什么。看哇，在外面就是一切都是正常的，这行程就结束了。我找了个安全的地方来说两句。刚刚每经一条不能拍摄的街道，保镖就要给路口的一个人进行报备。我在里面看到有人拿着这么长的真理，就像打游戏里面的一样。如果一个人进去到了不该到的地方，他们可以击毙你，真的感觉是在冒险呢。但是保镖他就是这里土生土长的，他还给我看了他的老房子，也是在那条街上，那里也不能拍，所以有他在就没有问题。现在你们看到的都是可以拍的，不能拍的就真的不敢拍了。这个贫民窟里面住了20万人，我们能参观的只有一部分，还是值得来体验一下。我在里面拍，因为有保镖在，比我在外面一个人拍安全感还强啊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去看一场里约的日落，就是这里了。要爬上这个山，这个山叫面包山，要在这里坐缆车上去。这个缆车贵呀，278巴币，折合人民币就是358。山上就是一些卖吃的喝的，没有什么其他玩的，主要就是在这里来看看山下的风景。里约这个城市之所以漂亮，就是因为它有很多的海湾。这是个什么呀？它好像条狗啊。那前面就是昨天那个大沙滩，煎饼也被巴西人学会了。这里还可以坐直升飞机。中国人最怕的就是来都来了。这个就是直升机的价格，这6-7分钟560，1个小时3200。飞机来了，这就起飞了。It's been a long day without you, my friend.